你知道情人节周深在做什么？情节人这天周深在夺笋，哈哈哈。2020年的情人节，周深在线演唱《分手快乐》。2021年的情人节，上线五福情人节特别版《忘》，歌词是于事无补，恨之入骨，你还没把我删除。今年的情人节，周深干脆置顶了一个月之前发的微博，歌曲《永恒孤独》，并祝大家星期二快乐。怪不得网友都说周深把情人节的笋都夺完了，并说这个词条对周深来说永不过时，哈哈哈。不过呢，在2021年的情人节，周深还发行了《与君歌》的主题曲《若梦》。周深空灵的嗓音一字一句缓缓唱着：“往事流转在你眼眸，一边遗忘一边拼凑，如我虔诚合十双手，唯愿你能得到拯救。”那若梦般的歌声，那情缘的无奈，命运的起伏，你还记得吗？视频由娱乐叨叨叨不停和周深速递制作上传，其他账号均为盗窃。若梦几乎适配所有的爱情剧，无论古装还是现代剧。而周深在2021和2022两年的生日直播和2022年8月6日举行的想到你身边夏日歌会上都演唱了若梦。最后突然想到，你有收到想到你身边的徽章吗？小小得意一下，哈哈。